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啊，在这边为各位做这本周的一个盘势分析。那首先我们看到目前在这个学运的一个恐慌心理暂时消除之下呢，也激励一些买盘有开始回笼的迹象，尤其就以这个外资目前的一个买超的力道是最为强大。那尤其在这几天外资持续买超的过程当中呢，也推升指数持续来创下新高。那目前指数已经来到接近8900点的位置那不排除指数在外资持续挺进之下呢，是有机会再持续向上走高。不过要留意的是，因为随着指数创高，但是成交量目前它也只有900多亿，并没有突破1000亿这件事有点价量背离的情况，再加上随着指数反弹 ，K D 目前也来到接近高档要留意接下来可能会不会出现一个爆量反转的一个情况，这点是投资人要小心的。那相对于这个加权指数创下新高，柜买指数目前是还没有过高但主要是因为在这一波整个盘面资金主要都是流向中大型股，尤其外资买超的对象都是以全指股为主所以在这一波这个反弹过程当中这个柜买指数是还没有创高。不过这几天这个内资有开始一些回笼的迹象，或许有机会带动这个以中小型股为主的柜买指数在突破前高，但是接下来观察重点就是这个柜买指数的一个量能不能补上才有机会再攻过前高。那就目前来看的话三大法人是持续站在买方的不管是说今天的一个部位，或者是近5日的部位，都是呈现一个买超。尤其外资在近20日已经买了800多亿那前2天呢，也都各买了100亿以上，今天也接近一个90亿3天就已经买了接近300亿，算是少数说连续买超的一个大部位，显示它是比较看好台股未来的一个表现。那再加上我们看到最近自营商也是非常积极的买超台股，那对于中小型股来讲的话，是会有一个推升的力量。那过去持续做一个调节的一个投信，最近也有开始由卖转买那都会成为推升台股的一个重要支撑的力量。尤其我们可以留意投信最近因为有开始一些这个代操基金拨款给他们，那他们布局的相关个股有机会成为台股今年接下来的一些潜力标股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投信布局的个股。因为我们看到外资在期货部位的多单呢，还是多单流仓，而且呢最近有持续在增加它的一个口数目前已经来到17500口接近2万口的一个水位，显示期现货目前都是偏多操作，对于目前台股的信心是比较有利的。那另外由于这个月开始呢，柜买中心有举办一些业绩发表会，那这些参加业绩发表会的个股呢，就有机会在利多之下呢，股价有机会表现。像是今天这个是有2场，一场是生技，一场是电子其中我们也看到像8436的大江以及3658的汉伟科，今天股价有领先反应了。那预期明天召开的这个5478智冠网家橘子，也或者是接下来的一些东林或者是俊吉这些个股有机会来反映这个利多，投资人可以留意。那我们看到在今天召开法说的大江盘中股价有涨了接近5%就形态来讲的话，是有底部起涨的一个迹象。那当然我们可以留意今天的一个法说是否有释出利多。那如果它的业绩是有相对亮眼的话，是有机会推升明天股价持续来走高。那如果明天能够在股量上攻的话，有机会会走出一波底部反转的走势，投资人可以留意。另外一档汉维克今天则是冲上涨停，再创波段新高。我想对于这个市场关注这个业绩发表会是有加分的效果。尤其汉维克在创高，也代表了这个
台股股王争霸上有机会延续下去。那接下来就看汉伟科跟大立光股价的一个表现，那有机会成为台股能否持续创高的一个重要关键。那就产业观察来讲的话，第二季、第三季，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物联网的一个相关产业哦。毕竟张忠谋在上周四已经点名物联网将会是下一个产业的一个趋势哦。再加上3月份刚刚结束的美林论坛，也看好整个未来的一个物联网商机哦，也会带动整个市场资金开始琢磨这个族群。那先前这个美国的一个研调机构就预测这个物联网也将会是下一个兆元通信的业务。它这个兆元是以美元为单位，所以我们乘以30的话，就是拿到一个30兆的一个商机。所以现阶段各个不管是产业，像 Google 这个宏达电这些，台积电也开始布局相关个股，所以会成为激励这个族群的一个重要利多。另外，我们也看到，就物联网在网络的一个层次部分，它最先受惠的将会是网络基础建设的一个相关零组件厂。那就国内来讲的话，做相关晶片的有亚信、联捷、瑞昱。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这几天股价比较强的就是亚信跟联捷。那在第二层的部分，则是这个终端物件互联架构的一些相关晶片厂，那像智原创意以及南亚的创智的深科，也或者是 MCU 的盛群、细粒，这些都会是国内受惠的一些厂商。那第三层主要是系统整合，但是这些个股因为它的股本相对较大，所以股性不会那么的活泼。那所以现阶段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第一层跟第二层的个股。当中的指标股就是3094的联捷，它在这个利多出来之后呢，股价已经连续拉了3根涨停板哦。那就形态来讲，后来还是刚突破创新高。那观察过去，它是股价是在爆量之后会出现一个回档的修正。那以这一次的一个走多的表现来看的话，还没有出现一个爆量的情况，所以预期股价还有机会走高，那将会带动资金在持续琢磨刚刚提到的第一层跟第二层的受惠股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那另外一个就是苹果的一个今年的新品也将会成为推动物联网持续茁壮的一个重要推手像是它6月份即将推出的 iPhone 6，也或者是下半年要推出的 iWatch。甚至接下来会推出的 ITB 都是物联网中的一个终端装置那会随着它的产品陆续推出，将会把这个市场的一个比做大。那所以相关的一个苹果供应链也算是一个物联网中的一个受惠族群。那当中建议投资人可以留意这些这个连接器族群那其中是留意今年有机会新切入或取得更多订单的一个连接器厂像是5457的宣德、5491的联展、6185的伟翔，也或者是3092的宏硕接下来随着这个苹果进入一个备货期，他们的营收应该都有机会逐步走高。那再加上连接器明年开始呢，他们的这个行动装置连接器的规格将要统一，所以具有制定权或者是苹果供应链的一个厂商，将会是下一波受惠的主流。这也是他们长线的一个动能，所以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这个族群。那当中最近股价领先创高的是6185的回翔那也在它的创高股价创高之下呢，也开始吸引资金在族群中寻找基期比较低的，所以我们看到今天宣德股价有在冲涨停板收复月季线。那由于宣德是它的母公司地区是亚洲唯二具有新规格制定权的一个厂商，那未来有机会在富爸爸效应之下呢，它在这个商机呢可以取得一个先机。那未来的股价表现，投资人是可以持续留意。如果它能够大量突破这个整理区，或许有机会再复制前一波的一个攻击波，投资人是可以留意的。那另外最近工业电脑也积极卡位这个物联网商机，再加上这个鸿海旗下的子公司华汉在
最近有挂牌的动作，会带动整个工业电脑出现一个比价的行情。其中建议是可以留意3594的盘以及60的星际，主要是因为星际有跟华汉做一个合作，强攻物联网商机的一个联手抢攻物联网商机。那他们目前已经取得美国的一个订单，接下来就会抢攻日本市场。那3594韩银呢，则是同样跟华汉具有一个富爸爸效应。它是透过跟联发科的合作它成立一家子公司，强攻这个物联网商机。那因为它的这个硬体装置的价格是比同业大概少了1/3左右，具有一个价格竞争优势。随着它第二季开始量产，或许有机会带动它营收出现一个爆发的一个成长动能。投资人可以留意它未来的一个营收表现。那就股价来讲的话，目前是以星际的一个股价是有持续创高的表现。那当然主要是因为华汉刚挂牌，会吸引资金流向这个目前股价比较低的一个星际。那当然，韩银是在创高之后有开始出现一个回档，但是如果它接下来营收能够如市场预期的开始走高，或许有机会成为它下一波的一个主要推升动能。投资人可以留意它接下来的营收表现。以上是这边为投资人做的本周的分析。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操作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